乌鸦，肚肚肚子痛。乌鸦，乌对不起，念青，要是宝宝没了怎么办？没了就没了，我们不要他了。你怎么能说这样的话呢？ 你那么爱他，怎么能说不要就不要？那要是我死了，你是不是也不要我了？你敢？不许说什么死不死的。那要是我真死了呢？你要是敢丢下我，一个人走了，我就立刻重新找个人，两三天就把你忘了。骗人！你才舍不得。<laughs> 再见，五爷。 我,我们的宝宝呢？好不好？好的 Time I thought that I would cry When the light fades away So for familiar sounds Slowly seeping through the clouds Even though I try to carry on And I leave my past behind I 在哪里？闭上眼睛，却有你身影妈妈，摘树叶是不是说得对。说的对。苏念清，我当时摘树叶的时候，你怎么没说什么？你不是还收藏的好好的吗？ 苏念青你看，你说实话，你那个时候也很为我心动吧？嗯，我花了好长时间，才决定允许自己心动。允许？苏念青你这人真……无言。嗯。谢谢你。嗯。谢谢你改变了我。 没有、哦，我只是让你找回了你原本的状态而已。这不是我的吗？偏听。 文英金老师是要重现歌坛了吗？不要，说封笔就封笔了，反反复复的，我不喜欢。哇，哦，好酷啊、哦！不是你说的吗？想让全世界的人听到你的歌。曾经是，曾经觉得除了写歌，也没有别的方式让我的声音被大家听到。但是现在，那不重要了。 写这首歌，就只是想写首歌而已。给你，给我自己，给我们身边人听。嗯，既然是给我的，那我可以决定分享给别人，对吧？你想干嘛？嗯嗯、又到了最后一首歌的时间了。今天这首歌很特别。 因为我只会在这里发一次，能听到的就都是缘分。这首歌来自于一位消失了很久的音乐人，也是我最喜欢的音乐人，易清。我之前想了很久要如何去介绍这首歌，但最终我发现，其实千言万语都在歌里，有些话真的只能写在歌里传达出来。你听到了，就一定都能感受到了。 接下来请听这首说遇到你一直在等什么冥冥之中耳边有个声音一直陪着我让我不再怕日落太阳雨故意洒落我的肩膀想起了什么像是在哪里听过不自觉的 从遥眼神仙认出你的我，下一秒钟你抬头对我笑着，说各自拗口、哎。我熄灭以河，黑暗中自然而然拥抱牵手。我时常言不由衷，等遇到你后。 一切变不同。遇到你后，星空一直在身遇到你后，才学会爱的自由。想对你说，只要有你就足够，用整个宇宙也不换你的红。 刘烟回来了。嗯，走。念前，我发现你带孩子比我更容易手，而且，嗯，你蛮喜欢小杰的，对吧？念前，你说，我们生个女儿好还是儿子？都好。 那你更喜欢女儿还是儿子、啊？女儿。为什么？儿子有什么好的？都跟小杰一样，长大了就跟我抢他妈妈。<laughs> 那女儿就不争了吗？要是女儿的话，我要把全世界最好的东西都给她。哎，到时候肯定被宠的无法无天了，到时候就没人敢要了。那刚好，谁都不准嫁，就陪我。 我养他一辈子。<laughs> 哎 就用这道方案，大家辛苦了。 老板，下个会议要开始了。恭喜你啊，已经五周了，胎儿很健康。五五周？那个小白点就是胎儿。啊，谢谢您啊，不客气。 指标都挺正常的，哎，呀我就是特别担心，有点，就有的时候吧会不舒服，他们还还挺正常的，哎，呀好好的，那一点不舒服，一会儿听医生怎么说，正常的，不是没事，你别太担心，越来越大了，我爸妈说来月经不正常，他们也别太担心啊，对呀，怀孕的时候最重要的还是心情，这个好，这好一点，别的自己瞎想，谢谢啊。 医生说，我怀孕了。喂？真的？说已经有五个星期了。我马上回来。啊？你明天不是还有事吗？我马上去机场赶回来。你在哪里？ 我正准备开车回家呢，别开了，停在原地，我让你叫他去接你。嗯。 我的老婆跟孩子呢？嗯，你现在的孩子还是个小豆芽哦。就算是小豆芽，也是不同凡响的小豆芽。<laughs> 真的有孩子了、啊，但是还是因为对当地的投放流程不熟悉，有一定的沟通误差，才产生了超支，核算下来超了预算。 一百万左右，老板，没事，是可以接受的范围。这次大家都辛苦了，帮我跟广告部人说一下，这周我请他们吃饭。我还有个会，先走了。刚才是。 笑了，嗯、对呀，老板笑。赶紧通知部门人写检讨。 过得怎么样？今天一天都做了什么呀？跟小鹿姐逛街、啊。你没事不要总出去逛街了。人那么多，很容易磕到碰到。小鹿也是个毛手毛脚的人，你们两个毛手毛脚人在一起，想想就可怕。以后想要买什么东西的话，直接跟我讲就好了。没什么事啊，千万不要。宁谦。 我好饿呀，想吃西红柿鸡蛋面，现在就想吃。好，马上。嗯、开车吧。 怎么了这是？你刚刚不去赵医生那里干嘛呀？就是有点担心，万一孩子一出生也和我一样看不见怎么办？嗯，医生又说什么了吗？他说不确定会不会遗传。目前来看情况都正常，但我出生的时候也一切看起来都是正常。过了几天以后。 他们才发现我的眼睛原来是有问题的。哎，你看，你父亲和母亲都好好的，可见不是遗传的，所所以我们的孩子也会好好的。万一呢？没有万一。要是有万一呢？要是有那也不怕。 我们的宝宝有一个这么好的爸爸，会守护他一辈子的，不会让他受任何的委屈，所以还有什么万一可害怕的呢？戒指呢？嗯，我出门前洗了个脸。 取下来了，然后就忘记带了。带上去就不要再随便取下来。你记性不好，到时候弄丢了，我顶多再帮你买一个，但你又会觉得我不吉利。嗯。我们回哪儿？随便找个酒店吧。嗯。我们要不还是回以前的公寓吧？ 我不喜欢酒店。